吴宁朗、苗咪桑，大家好，欢迎收看2月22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高双双。希望一开始先带您来看到，就是由原住民族委员会主办的原住民族语言复振发展会议，22号进入第二天的议程。那么花莲县长徐祯蔚受邀尝试使用南势阿美族语致辞，不过疑似紧张，有点小突贼。将近3分钟的致辞之后呢，台下仍给予掌声。另外，现场也播放了总统府发言人古拉斯以族语鼓励族人说族语的影片。原民会响应2/21世界母语日，21日起一连2天在花莲美伦大饭店举办原住民族语言复振颁奖典礼暨发展会议。22日会议正式开始前，特别邀请花莲县长徐祯蔚、立委廖国栋、曾天才致辞。而徐祯蔚首次挑战全程以阿美族语致辞，仪式紧张，讲得不太流畅，发音不太正确，不过仍获得台下热烈掌声。快的话2分06秒，慢的话要3分30秒、哦、所以请打开耳朵。一尼古达，一尼杜好吉达，爱我萨里嘎嘎马布隆。是班内汉娜乌里嘎古，乌县长诺花莲县，马里巴哈嘎密杜尼嘎代尼，诺纳木乌拉邦，萨嘎巴哈亚阿迪能兰，诺古能哈。好，谢谢。努玛嘎杜阿塞阿苏瓦达，玛嘎吉蒂吉蒂纳吉达，阿巴鲁瓦巴鲁瓦，杜苏瓦努达杜阿斯，萨基勒门劳努米达。阿拉曼道努米达阿米拉哈吉迪纳德玛伊阿尼尼阿鲁米阿萨嘎萨嘎巴豪萨登勒德高古迪嫩努米达阿赖阿赖阿米达西巴奈县长。谢谢大家的掌声。我想，马乌拉嘎古，给苏南。原民语振会21日由行政院长苏贞昌亲自颁发12个奖项给获奖者。22日则是族语发展会议，由原民会主委宜将拔路儿主持，邀请机关首长及原住民族传统领袖分享部落营造族语环境的经验。22日发展会议上，也播放由总统府发言人古拉斯尤达卡用族语鼓励各族人说族语的影片，表示总统和副总统也鼓励说自己的族语，不要害羞，勇敢地把语言传承下去。记者蒋邦彦华联社报道。